感谢我帅气的伴郎团吴亦凡。他更在意的是吴亦凡。吴亦凡呢，我真的算是五五开吧。希望你这个未来越来越好啊，当然这个啊，继续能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啊，继续的这个努力奔跑啊，然后加油。王一博，我是王一博，希望你的所有的愿望都可以达成，然后每天开开心心，天天向上。易烊千玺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易烊千玺，预祝你们婚后幸福美满每一天，白头偕老，生一个可可爱爱的小娃娃。和杨迪，海涛找他吃饭，他没去，怪不得他那天心情不好，我也不知道，我那天发挥的可好了，讲笑话那些，沈梦辰笑的。